为什么为什么上面有毛？然后我真的不可以剪掉，认真哎。可是我觉得好像要晒更黑，其他皮肤是白，它里面那节是白的。你们喝的米酒怎么样？味道可以吗？我不喝酒。他们对酒过敏。对啊，看不出来吧？他不是韩国人。对啊，一般韩国人不会喝吗？对，但韩国人也没有这么黑。真的，很多他们超级白耶。对啊，除了我以外，全部都白。哎，你每次做直播，你戴着口罩，看不出，看不出你的脸是这样。什么意思？你什么意思？这个？我对于你的本人那个印象是长这样。等这样，为什么等？他的意思就很希望了。没有，因为你戴着口罩，我就以为你是那种很像林俊杰。不是，有人说过对吗？很多人说，他是 JJ， 你是 KK， 在新加坡很红吗？他红啊，很红。他不只是新加坡红，台湾都红了。他台湾很红哎。嗯，但他好像以为他台湾人，真的对吗？你有重拍你的国庆日 video 吗？有啊，你拍错了，昨天发了。那他叫你寄多一个直的，因为不可以一起那样。可是你没有穿白衣耶，怎么重拍？脱衣喽，也是白的吗？你的皮肤？他皮肤黑的，而且他很凶。我们有粉。你怎么知道？因为你的乳贴都没有猫啊！你这个，你以为你不丢，我帮你丢了哎！不是故意的，这个你以为这是故意的吗？我帮他丢乳贴啊！乳贴上面还有毛哦，大家听到吗？不准剪掉 ，OK？ 他有一天在我们家洗澡，然后他就把那个乳贴折在那个我的球，我的洗澡球上面，然后我在那边看半天，到底什么东西？为什么上面有毛？为什么他要穿乳贴？为什么要穿？因为他可能穿shirt这种。不要看着说。为什么要穿乳贴？然后他那天他有一次跟雪莉做 live， 然后他就这样戴项链嘛，然后雪莉要开他的时候，他说你不要开这么大。把它打开。但是我有。不要不要，真的有理由的。对啊，那是我很尴尬啊，他打开我真的会被发现这个，对。啊，你真的不可以剪掉，认真哎，真的，真的好笑。这样的因为很薄嘛，夏天一定要贴。有关系的吗？有关系啊，他把而且韩国女生很不喜欢这样的，哦，是吗？特别不喜欢。可是你贴了，你有女朋友吗？啊，贴了没贴了都没有，没有用。Pirantana Batuka Singapore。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Roy 생일축하합니다생일축하합니다 Happy birthday Singapore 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Roy 你不要笑好不好你不要笑好不好你不要笑大家好你不要笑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Roy Happy birthday! What? 再来吧啊！我看一下我拍的。Sorry. 要马上看他的脸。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Roy 생일축하합니다생일축하합니다 Happy birthday Singapore!运动运动已经穿的，对啊，很滑哦。你这样穿好像是蛮好看的，上面哇，下面没有，我只是本来去你们家，然后就回去嘛，本来打算是。你的衣服可以买大件一点，加更欧巴桑呀，更欧巴桑。我觉得你要买衣服先，比较重要。对，可以买买衣服。因为你打扮真的可以穿。对啊，所以一起去嘛。那可以拍你的话，反拍你改造你。Thank you. 可以啊，把这个欧巴香巴，没有的韩国人改造成韩国欧巴，等一下要去做一个造型，这些可以啊，帅，这个也是一个 content， 可以，很好的，可以，人家最喜欢看嘛改造，对啊，蛮需要的，那么严重吗？上班了，好像放了很久很久，对啊，包括按赞分享，你最近很多 good deal 哦，很多sale item， 买这么多，为什么还搭配？
就很好看了。OK， 所以要这件的话可以 comment。拜拜，拜拜，欧巴，加油吧。好，谢谢。拜拜。